嗨，我是 Mita， 那今天跟你们分享的呢是漂眉的 QA， 究竟你适不适合漂眉，或者是什么样的人不能漂眉呢？那今天的影片呢，就会带着你们跟我一起去漂眉，给你们看漂眉的过程，然后我也会询我的漂眉师，跟你们分享一些比较专业问题的解答。那其实呢，我本身的眉毛就像照片这样，非常的稀疏，然后颜色毛色非常的淡，然后眉形也非常非常的模糊。那先跟你们分享我自己认为漂眉的三大好处。首先呢，第一个好处当然就是素颜也能有眉毛啦。那我原本的眉毛长这样嘛，所以呢，就是素颜就是一个没有眉毛的人。我记得我小时候就是很小的时候，那我弟也很小，更小，我妈就开始教他说：“哎，姐姐的眼睛在哪里？姐姐鼻子在哪里？”那我弟就会比比比。然后呢，当我妈问说：“姐姐眉毛在哪里？”然后我弟就这样找了非常非常久，然后说：“姐姐没有眉毛。”所以你们知道，我本来就是一个素颜没有眉毛的人，那我漂眉过后呢，就没有这个问题啦，素颜也能有非常自然，就像我天生有眉毛那样子的眉毛。第二个好处呢，就是画眉毛的时候变得比较上手，非常适合就是你本身眉形不清楚的人，像我本身这样子，就算是眉形不清楚，那我以前眉毛画得更丑更可怕，就是几乎是不能见光的那一种。因为其实眉形不清楚，那你又是画眉新手的话呢，你就会觉得更难掌控眉形啊，然后不知道从哪里下笔。漂眉之后呢，我觉得我的眉毛应该算是比以前进步非常的多，就是画眉毛的时候只要用眉粉这样补一下就完成了，我觉得真的是很方便。所以呢，如果你也是一个眉形不清楚，或者是你是一个画眉新手，常常不知道就是眉峰啊要从哪里下笔的话呢，漂眉也是一个非常好的选择。因为漂完眉之后呢，你的眉形就会变得比较清楚，那就是会有眉峰的位置、眉尾的位置、眉头的位置，那有了这些位置之后呢，你就只要把它就是填补或者是连一连，这样就完成啦。第三个好处呢，就是可以增加眉形毛流的立体感。像我本身的毛是非常非常灰，然后很细很软很淡的那一种，所以呢，即使画了眉毛呢，也会像是涂了一个色块在眉毛这边，就是它会很不像真正的眉毛，就是一看就知道你眉毛很少，然后硬是涂了一个色块。那漂完眉之后呢，它就会有根根分明，就是真正眉毛毛的感觉，所以呢，你的眉毛的立体度就会上升啦。那距离我上一次漂眉呢，大概是8个月前，那我一样是在这一家找杰米漂的，那我的之前接睫毛也是在这边做的。那大家如果有兴趣的话，我会把店家资讯放在底下的资讯栏。目前呢，已经是我这次去漂完眉的第9天啦，颜色结痂状态都已经脱落了，然后颜色已经非常的自然了。通常只有前3天就是颜色稍微比较深，那是结痂的颜色，之后呢就会慢慢变得很自然，然后也都可以上妆。接下来呢，我就带你们去看我这次去漂眉的过程，然后待会再跟你们分享一些 QA 的部分。我漂眉的地方位于捷运中山站附近，非常的方便。跟漂眉师讨论完自己想要的眉形之后，就会试画在眉毛上，这个时候就会反复的一直调整，就是看你想要眉峰的位置啊，还是眉毛的宽度。那记得一定就是要确认好自己想要的眉形才开始漂眉。漂眉的过程其实我觉得不会很痛，很像就是美工刀在割纸的感觉。接着就会再敷上颜色，这是我刚漂完的样子，就是漂完不用担心会有蜡笔小新的状况，那隔天就可以正常的上妆啦。那接着呢，就来跟你们分享一些常见的漂眉 QA。 那这些问题呢，是我整理之后呢，问我的漂眉师杰米，那他再告诉我的，因为他比较害羞一点，所以就由我来代替他，就是跟你们做分享。首先呢，第一个问题就是漂眉跟雾眉的差别在哪里。那漂眉呢，就是会像我这样子的效果，它比较像自己天生的眉毛，所以你平常上妆的时候呢，需要再自己用眉粉去补一下。那雾眉呢，它则是会比较像是完妆后的眉毛，
所以呢就是你素颜的时候可能会比较不自然，但是你在上妆的时候可能几乎比较不需要去补它。第二点呢，就是什么样的人不能漂眉，像是严重的心脏病、高血压、糖尿病，这些是不能够漂眉的，还有严重的蟹足肿体质的人。那孕妇的话呢，因为洁敏是用植物性的色乳，所以呢孕妇是 OK 的，不过还是要经过评估会比较好。第三点呢，就是什么样的肤质比较不吃色呢？其实就是敏感性肌肤跟油性肌肤，因为它的这种肤质会让这边的肌肤代谢比较好，所以颜色就比较不容易上色。那基本上呢，你的肌肤的平滑度那些也都会影响，所以还是要看个人的状况去评估咯。第四点呢，就是漂完眉后要怎么样的保养，其实非常非常的简单，就是第一天都不要碰水，然后尽量保持眉毛这边的干燥，就是如果你碰到水洗完澡，你就是用卫生纸稍微把它压掉那些水分。那保养品跟面膜呢，都要避开眉毛的这个地方。那它如果开始结痂的时候呢，千万不要用手去抠那个结痂，这样子容易会让那个颜色上的不均匀。那第五点呢，就是隔多久需要补色，那会维持多久呢？那基本上呢是半年就要补色，那可以维持2到3年。可是呢，因为它是植物性的色乳，所以呢会掉代谢的比较快，所以要依照每个人体质会有不同。那其实我觉得这样比较好，因为每年的流行的眉型其实不太一样。那如果呢它代谢的比较快的话，你就可以去更改。像我上一次呢是漂比较韩式平眉的感觉，那这次呢我就选择比较自然的眉型，它的眉头呢会比较进来一点。第六个问题呢，就是如果你以前纹过眉，那还可以漂眉吗？那基本上呢，洁敏是建议如果你是纹过眉的人，比较适合做雾眉，这样子颜色比较盖得过去。那其实还是要看你留下的颜色去做评估。第七个问题呢，就是漂眉的颜色会不会像纹眉一样就是变色呢？基本上是不会的哦，因为它是植物性的色乳，再加上漂眉的伤口是浅层的，它没有很深的伤口，而且植物性色乳是不会有变红变绿的这种特性，所以不用担心。以上就是我这次的分享，还有我的漂眉师洁敏跟大家分享的一些常见漂眉的 QA 啦。那希望这支影片对你们有帮助，更多的节动态生活穿搭美食记得追踪我的 Instagram， 下次影片见啦，拜拜。